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们的频道。炎炎夏日，又到了一年最热的季节，全球很多地方都进入了30到40度的高温模式，避暑成为夏季旅游的热门主题。您知道全球最好的避暑胜地有哪些吗？为您整理了全球十大避暑城市，今天小编就给大家介绍全球避暑城市前十名，具体都是哪些城市呢？一起来看吧。第十位，天天春光的基加利。基加利是卢旺达首都，政治、经济、交通中心，位于中部高原，是一座海拔1700多米的山地城市。虽然临近赤道，但因地势较高，加上季风带来的雨水，年平均温度20摄氏度，气候清爽宜人，全城居民散居在十几个山头上，林木葱郁，环境优雅，被人们称为非洲的避暑胜地。基加利被认为是非洲最安全首都之一，在2008年成为非洲首个获得联合国人居奖的城市，还是2018全球十大避暑名城之一。得天独厚的自然环境使得这里景色如画，犹如人间仙境。除了山间湖泊和树林灌木，单就十几座大小山丘而言，也是千姿百态，别有一番情调。第九位，爽爽临城的贵阳。中国贵阳避暑旅游的优势集中表现在贵阳的六爽上，即爽身、爽心、爽眼、爽口、爽购、爽游。北纬26度，平均海拔1100米，夏季平均气温22.3摄氏度，相对湿度76%至79%，负氧离子浓度每立方厘米10000多个，平均风速每秒3米以下，最佳的纬度与高度。温度与湿度、浓度与风度都在这里相融，造就了无与伦比的六度，成就了贵阳飞升中外的避暑美誉，此为爽身。历史长河里多元文化在这里交融，500年前王阳明在修文龙场参学悟道，500年后知行合一成为贵阳城市精神的文化内核，此为爽心。浑然天成的山水，钟灵毓秀的城市，此为爽眼。辣酸奇鲜的美食，流光溢彩的夜市，此为爽口。贵酒前茶，贵银苗绣，前药贵果，既是舌尖上的贵州制造，也是献给世界的健康礼包，此为爽购。东西南北皆有美景，老幼中青各得其所，让年轻人神往心动，让中老年人躺平忘忧，此为爽游。相遇爽爽贵阳，在这里共赴心灵之约，共见山水之美，共品人间之味，共享六爽之魅，已成为贵阳避暑旅游独树一帜的特点，让贵阳成为一座人心向往的城市。第八位，醉在角城，南非开普敦。开普敦被称为避暑胜地，主要是因为其宜人的气候。开普敦位于非洲大陆的最南端，在海洋的影响下享受着温和的气候。由于其地理位置和海洋性气候的特点，开普敦的夏季相对较凉爽，冬季相对较温暖，这使得它成为人们逃离酷暑或严寒的理想目的地。在夏季，开普敦的温度往往在20摄氏度至30摄氏度之间，海风吹拂，气候宜人，人们可以在城市的海滩上享受阳光和海浪，或者登上表山欣赏壮丽的景色。此外，开普敦附近还有几个美丽的海滨小镇，如海德堡 Hermanus 和普雷托里亚湾 Pringle Bay 是度假放松的绝佳选择。而在冬季，开普敦的气温相对较温暖，往往在10摄氏度至20摄氏度之间，这使得它成为逃避北半球严寒冬季的人们的理想度假胜地。冬季期间，开普敦的葡萄酒产区依然活跃，人们可以品尝美味的葡萄酒，并在温暖的气候中欣赏壮丽的葡萄园风景。此外，开普敦的气候还为丰富的户外活动提供了良好的条件，如徒步旅行、登山、冲浪和观鲸等。无论是夏季还是冬季，开普敦都能提供令人愉悦的气候和丰富多彩的活动，成为人们避暑度假的理想之地。总之，开普敦之所以被称为避暑胜地，是因为其宜人的气候，让人们在炎热夏季或严寒冬季寻求舒适和放松的避暑选择。第七位，珍宝千藏，丹麦哥本哈根。接着来到了童话的故乡丹麦。丹麦是欧洲的一座沿海城市，这里的夏季平均温度最高也就是17摄氏度左右，该有不仅有很多的优良港口，还有不少的绵长的沙滩，海边景色也是非常迷人的哦。
在这里，你可以感受到来自清凉海风的抚摸，能让你忘却夏季的那股热浪。哥本哈根是丹麦重要的一个海港城市，还被誉为全球最宜居的城市。在这里，你可以寻找充满着童话色彩的城堡和皇宫。美人鱼雕像是这里标志性的建筑，这是一座能勾起你无限童年回忆的城市。置身此地，就如同是幻身成为了童话故事中的某个角色。在哥本哈根，你可以到室内的海港浴场来一次久违的戏水，或者在大草坪上吹吹风，静静地注视那人来人往的街道，享受片刻宁静的悠闲时光。到了晚上，万家灯火，你还可以在这里看一场免费的露天电影，这也算是一件很惬意的事情了。第六位，天宇乐团，奥地利维也纳。维也纳是著名的音乐圣地，也是非常优雅的一座城市，无论是建筑还是街道布置，都给人一种神圣的感觉。维也纳属于温带气候，冬无严寒，夏无酷暑，七月平均气温为14到19度，年平均气温为7度到10度。前往欧洲避暑度假，千万不能错过维也纳。美泉宫是避暑皇宫，是皇家吃喝玩乐、打猎钓鱼的地方，也是休闲避暑的好去处。当夏日炎热难挡之际，便会想起维也纳的森林，绿浪送风般的一片清凉。维也纳森林旁的河谷，水清林碧，给这座古城增添了无比的妖媚。2020年，维也纳夺得全球避暑名城榜第六名。第五名是与邻感瑞士卢塞恩。这座生活着 7.8 万人口的卢塞恩位于瑞士中部，其总占地面积为 24.2 平方千米。在其中也分布着卡贝尔桥、濒死的狮子纪念碑、铁力士山等著名景点，历来也凭借风景优美、景色宜人的特点，也被称之为是最美丽、最理想的旅游城市，同时也是知名的旅游胜地。每年的七月和八月是卢塞恩天气最好，也是最热闹的夏季旅游季节。每天最高气温在26摄氏度左右，平均气温在17摄氏度左右，降雨量也是全年最少的。卢塞恩以贵族诗意美誉，夺得2020全球避暑名城榜第三名。第四名，雨伞城市，挪威的贝尔根。被称为带雨伞的城市的挪威的贝尔根，由于受到洋流的影响，这里的夏季气温也是比较低的哦。在这里，你可以欣赏到美丽的峡湾风光，还可以留恋在街头巷尾，逛逛这里的文化博物馆和画廊，这也是一座会令你流连忘返的避暑胜地哦。夏季的高温与其说是一种煎熬，还不如说是大自然给我们敲响的一次警钟，要是不及时保护我们赖以生存的环境，估计以后逃到南北极这极寒之地，也是难以帮助你躲过酷暑的难关的哦。多使用节能灯，节约用电，减少出行汽车尾气的排放，少使用一次性筷子，就可以保存多一片森林，地球就能多一分清凉。第三名，童话风车，荷兰阿姆斯特丹。下一站来到荷兰的阿姆斯特丹。荷兰是有名的蛙之国，该国没有高山峻峰，不过却有很发达的河网，也是一个水资源很丰富的国家。该国的夏季平均温度基本保持在20摄氏度左右，又是一股夏季中的清爽风。阿姆斯特丹是荷兰的首都，也是该国最大的一个城市，它的纬度与中国的哈尔滨差不多，又是一处高纬低温的地方。阿姆斯特丹还是欧洲地区最安全的一个城市，从一个小小的渔村到现在的重要海港城市，阿姆斯特丹一直都是与水紧紧相连的一座城市，这里众多的运河网也使得阿姆斯特丹成为了一个难得的避暑胜地。在这个水上城市上，你可以乘坐观光游船，慢慢地欣赏这座城市的独特的风姿，室内不仅各式的博物馆，还有小桥流水，最具当地特色的大风车，诱人的郁金香也是这里的一大看点哦。要是到了夜晚，你还可以来一次秉烛夜游，此时河岸边的灯都会闪耀着温柔的光芒，增添了不少的浪漫气息的哦。第二名，世界夏宫，俄罗斯圣彼得堡。被称为俄罗斯的北方首都的圣彼得堡是一个不错的避暑之处，由于受海洋的影响，这里的夏季的最热的月份的平均温度也就是18摄氏度左右，这个温度是不是很感人呢？圣彼得堡市内还有不少的湖泊和溪流，欧洲最大的湖泊拉多加湖也位于此地，这遍布水源的城市确实是一个不错的降温的地方。在这里，你可以在那些湖泊河流边乘坐着游船，然后吹吹被过滤掉热气的清凉海风，之后还可以到城市中逛逛当地的一些名胜古迹，
圣彼得堡是一座历史悠久的城市，这里所沉淀下来的历史的艺术可是不少的哦。涅尔大街是圣彼得堡最繁华的一条街道，同时也是最有韵味的一条街道。这里聚集了各式各样的书店、百货商店以及一些大型的购物中心。另外，这里还有不少的历史遗址，喀山大教堂、保罗教堂和亚美尼亚教堂等都是这里有名的教堂。果戈里和柴可夫斯基等名人的故居也是位于这条大街的某一处的哦。第一名，春城花都中国昆明。昆明本来就是一座很美的城市，一年四季都很适合旅游。今天小编想给大家推荐的就是昆明市。这座城市有着非常悠久的历史，也获得了历史文化名城的称号。昆明地处低纬度高原，这里的温度非常合适，每年的平均气温是15摄氏度，最热的月份月平均气温也只有19摄氏度，最冷的时候则是 7.5 摄氏度。昆明阳光明媚，冬暖夏凉，四季如春，所以这里也是公认的春城，是很多人都喜欢避暑胜地。其中少数民族鲁军讲武堂、金马碧鸡坊、野生菌、鲜花饼、慢节奏等避暑之外的元素，也成为网友选择昆明避暑游目的地的重要原因。在相关部门发布的2021全球避暑名城榜上排名第一，是全球避暑胜地。感谢观看我们的视频，希望您对世界上十大避暑名城有了更全面的了解和欣赏。这些城市以其宜人的气候、美丽的自然环境和丰富多样的休闲活动而成为避暑胜地的首选。无论是沿着海岸线度过惬意的夏日，还是躲避酷热的高山城市，这些城市为游客提供了独特的避暑体验。从非洲的基加利纳到中国的贵阳，从南非的开普敦到俄罗斯圣彼得堡，每个避暑名城都有其独特的魅力和吸引力。您可以在这些城市中品味当地的美食，参观世界知名的景点，享受丰富多彩的文化活动，或是在迷人的自然风景中放松身心。我们希望这个视频能够激发您的旅行热情，让您愿意亲自来到这些避暑名城，亲身体验他们所带来的清凉和享受。如果您喜欢本期视频，请点赞和订阅我们的频道，请继续关注我们的内容，了解更多关于旅行和休闲的精彩信息。再次感谢您的观看。